大。大字共11筆。第一不橫，第二不豎，第三不豎，第四不橫，第五不撇，第六不豎彎勾，第七不點二，第八不橫撇，第九不豎，第十不橫接勾，第11不豎。上中下結構。帶的字義，用皮、布或線等造成的長條物，帶子。披帶、領帶。一衣帶水。像帶子的長條物，帶槓。帶魚。聲帶。車輪胎、車帶。愛帶。區域、地帶。溫帶。佩戴、披掛、戴孝。帶劍。隨身拿着、攜帶。帶挈。帶着錢。銷，連着，順便做，連帶。帶積。帶累，連累。話中帶詞。含有，呈現，帶電。帶上。率領，引導，帶領。帶頭。帶動。以點帶面。女子陰道分泌的白色黏液，白帶。帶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名詞。係衣服或雜東西所用的長條物，如衣帶、腰帶、鞋帶。詩經，衛風，有戶，深知幽矣，之子無帶。漢，無亨，全，帶，所以伸束衣，也稱為帶子。泛指長條狀的物體，如海帶、臍帶、光帶、臍帶、輸送帶。地球表面依劃分的氣候區，如溫帶、熱帶、寒帶、亞熱帶。地區、區域，如林帶、高山地帶、沿海一帶。一種婦科症狀，如白帶、赤帶。史記，卷105，扁倉公傳，扁明聞天下，過邯鄲，聞貴婦人，即為帶下衣。成，如戰國時有帶橐。動詞。佩掛。史記，卷6，秦始皇本紀，紀有，王冠，帶劍。長信侯偃作亂而絞，隨身攜着，拿着。如自帶乾糧，帶着錢包。附帶，連帶，順便做。如連說帶笑，記得幫我帶口信。出去時把門帶上。含着，呈現。如面帶愁容，說話帶刺，帶異樣眼光。唐，白居易《長恨歌》，玉容寂寞淚，梨花一期春帶雨。率領，引導。如帶兵、帶路、帶隊、帶頭。圍繞、環繞。文選，陸機，便忘論下，長江濟崎區宇。
順山大奇風域。元，王實父西廂記，第一本，第一節，這河帶齊兩，分秦晉，崖幼燕。